7/21/831，將啲所謂嘅示威黑暴徒咧打到佢頭破血流，打盲眼。警隊喺列車上邊襲擊一啲無辜嘅市民。其實反修例事件中的青少年被捕者呢都是受害人，他們主要是由於受人鼓動而作出違法行為，他們被人刻意呢是利用虛假或者誤導的新聞和消息煽動對政府和警隊的仇恨。這些包庇和煽動他們的人呢，看著我們的年輕人被捕甚至坐監，他們自己呢就任由年輕人為他們埋單找數，但是他們自己和他們的子女呢是並不會參與暴力，因为他们要享受政治红利。我想问邓炳强，你刚才讲就说有人呢是煽动暴力犯法，你有什么证据？这些呢背后指控的人呢，他就会呢自己呢就不会令到自己身陷危险的，他就会用很多其他迂回的复法，就不会让你这么容易呢拿到一个证据的。这个正正就是恶毒之处。我见到的呢就是警察无止境地使用他們的暴力，警暴。警方使用的武力呢，都是當呢是有暴徒是使用暴力的時間呢，我們才要用武力呢去處理的。警察似乎有一種政治傾向，在這裡卸查鬆張兩把尺。我們每單案呢，我們都是不偏不倚，都是盡力去調查的。剛才你提到幾個案件，例如香港電台的案件，或者是林議員的案件，我們暫時未找到兇手，不代表我們是完全不再查，只要有新的證據，我們一樣會查，一樣會拘捕人。正如剛才1111慘案一樣，我們到現在暫時未拘捕到人，不代表我們停止調查的。